创可贴。成哥，食人鱼活体疫苗买不了，搜索别的吧。不知道为什么搜索结果全是鬼泥草，不过想想这东西在鱼缸旁边效果好像也一样，于是就买了。成哥，什么效果？谁再手贱去撩鱼就咬谁。是吧？他不会要吃了我的大饼吧？大饼，妈妈对不起你。大饼，大饼，大饼，大饼。大饼，大饼，别动，再动赶紧滚。陆思成，我不是你，松手。你成哥，你怎么还不睡啊？我一定是在梦游。是，我的天，我看到了个啥？我要瞎了。没想到你是这样的队长，怪我太天真。为什么被我看到？为什么又被我看到？胖一文一年365天，大概只有不超过5天的时间会早起，为什么就偏偏选这一天擦黑我的眼睛？还是其实你们天天都……我要报警。干嘛？怎么一副你受惊吓的样子？你干什么？人家睡觉你凑那么近？我从楼上下来，想看看我的猫是不是还活着。好好的猫怎么会死啊？你要找借口麻烦也换一换。还不是你昨天说要买那个捕蝇草，我就看我的猫是不是活着，有没有被你掐死，准备塞马桶里冲走。结果就下来看见你开着排位睡着了，然后就出于好心，怕你冻着，给你找了条毯子盖。谁知道你一言不合就把我的头往你肚子上按，还弄乱我的头。怎么可能？你以为我是大饼？怎么？反正最后落幕戏让小胖看到了。喂，小胖，你看错了，我们什么都没做。真要做什么，为什么会在客厅？你没带脑子，我带了。你语气要是不这么凶巴巴的，还有点说服力。现在连我都觉得你是在胡搅蛮缠。所以你认为小胖觉得我们在做什么？这世界很酷。